有权说辞。今天我们说一件赝品鸟食罐。凡事没绝对啊，一件瓷器它是不是赝品啊，最后还是要取决于人啊。就是你要是看懂了，那它就是仿品；你要是当真的买了，那就是赝品了。这个鸟食罐啊，我们勉强算是看懂了啊，所以它是仿品，它是万历仿宣德的。怎么看出来的呢？就是咱们先看这字啊，大明宣德年字啊，6字楷书款。就我们要有一个怀疑的精神啊，尤其是你看瓷器，默认它是假的啊。就是你说宣德就宣德嘛，凭啥呀啊？那宣德的款字啊是很工整的。孙英洲不是说过吗？说宣德款啊，就是晋唐小楷最超群，就是说它横平竖直。那这件写的就潦草是吧？你看它转折的地方，方的写成圆的了，楷书都快成行书了啊！所以就凭这一点就一票否决了，这不对，这不是宣德啊。再看青花的发色，宣德用的是苏麻离青嘛，就特点是有晕散、有斑点，色泽浓艳。你再看这一件呢，它是没有晕散、没有斑点，色泽浓艳。都是色泽浓艳啊，但苏麻离青那个浓啊，它是偏蓝的颜色，这件偏紫色，有点紫的发红的感觉了，所以这个就是回青料的特点啊。回青也是一种很著名的青花料啊，就是正德末年从西域进口的陆路啊，因为是经过回民的地界呢，所以叫回青。那么嘉靖、隆庆、万历啊，这个3朝官窑都是用回青料啊，在以后就没有了。都是回青啊，为什么不说它是嘉靖、隆庆的啊，偏说它是万历的呢？因为嘉靖的官窑啊，就一直在搞创新啊，做很多新花样，所以明代瓷器种类最多的就是嘉靖。他没工夫仿古。隆庆只有6年啊，就是景德镇不是火灾就是水灾，基本也没做什么东西啊。反而是万历啊，万历就特别热衷于仿古啊，就是万历的时候，什么永乐啊、宣德成化的瓷器，他基本上都仿了一遍啊。所以从这一点，我们就可以断定啊，这个鸟食罐是万历时期的仿品。另外就是器型也能看出来，我们把这件和上海博物馆这个宣德的真品比较一下啊，就发现这个宣德的竹节鸟食罐它是分4节的，万历这简化了就剩2节了啊。宣德的这个2头是凸出来的，而万历做成平的了啊。还有就是宣德画的是缠枝莲纹，万历的画师就偷懒了，他只画了莲花，没有缠枝。所以瓷器啊，或者其他的收藏品啊，如果我们对着真迹啊或者原件去辨别啊，就很容易分辨真伪的。但是在那个没有博物馆、没有书、没有照片、没有网络的时代，这就很难了。所以这个鸟食罐几百年历史，肯定经历了很多藏家，那其中应该有很多人就把这个当成真的宣德瓷器了啊。今天咱们就说其中的一位啊。那现在不是流行的叫用户画像吗？就我们可以给这个罐子呀做一个前任画像。就这前任啊是一个清代中期人啊，他生活在嘉庆到咸丰之间啊，就住在苏州或者苏州附近，大概是个2代啊，起码也是家之荫盛。性别我们就不下定论了啊，就叫他彭老师吧。为什么姓彭呢？因为太平天国以前啊，彭是苏州最大的姓。彭老师在鸟食罐上留下了一个很重要的痕迹啊，就是他给这个鸟食罐粘了个把儿。上一集我们说那个鸟食罐上不是有环的吗？啊，而且很多是双环，就是要中间插一个小木棍，就像门栓似的，就把它卡在鸟笼的竹签上。但是这样呢还不稳啊，有些还要用绳子再绑一下。就鸟食罐上这个环啊，你做起来就是很麻烦的啊，用起来也麻烦，而且还很容易破损。
所以在清代中期就出现了一个替代的方案，就是在鸟食罐不再做环了，而是粘一块竹子在上面，这样就可以把这个竹子嵌在笼子两根竹签之间啊，这样呢它又稳又便宜还方便啊，就像这种啊，这就是粘了块竹子，这个是毛宝的啊，就是现在普通的鸟食罐啊，大多是这个样子的。那么通过这个，我们就可以断定这个彭老师生活的年代啊，不会早于清中期啊。就他买来这个罐子的时候啊，原来的环已经掉了。那么他肯定认为这个罐子就是宣德本朝的啊，所以花大价钱买下来，然后又花了很多钱去修复它。就那个时候，宣德官窑的瓷器已经相当昂贵了啊。就如果他要知道是万历的，那和宣德没法比啊，他肯定是真的就随便粘一块竹子就算了。那粘的是什么呢？第一眼看啊，这是竹根是吧？仔细看不是啊，是驼骨。它是用驼骨去仿的竹根。就彭老师选了一种很小众的材料啊，骆驼的骨头。就驼骨硬啊，它是比牙、比脚、比牛骨都硬啊，而且不开裂，关键是没味儿。那动物制品呢，时间长了都是有臭味的，就因为里面有蛋白质嘛。但驼骨就没有臭味而这个颜色相当漂亮，是吧？就很油润，就像那种盘了几十年的核桃一样啊。这个是有两种可能啊，一个就这是一块珍稀的血骨，就是这骆驼呀去世的时候经历了什么事情啊，就导致它的血渗进骨头了，那时间长了就出现这种颜色。另一个可能就是人工染色，好像是用什么东西熏一下啊，具体我就不懂了。那这驼骨啊是被雕成了竹根的形状啊，这个是一流的雕工啊。我们做菜不是讲究什么横切牛啊，顺切鸡，斜刀切猪吗？这就是用不同的刀法去应对不同的纹理啊。这个也是，你看他这个雕刻工匠啊，他用了切鸡肉的刀法啊，顺着骨头的纹理去雕刻，正好就是模仿出来了竹根的纹路，这个就很巧妙啊。我们比较一下真的竹根雕的材质啊，这也是宫里的清宫旧厂，从质地上看真的是惟妙惟肖，是吧？我们再看上面那几个白点啊，那是竹根发芽了啊，就是新芽不是白色的嘛，所以选用的是大象啊，而且选了芽尖的部分，就质量很好啊，这么多年都没有开裂。然后把这个骨粘到瓷器上面，用的是应该是鱼胶啊，就是黄鱼鳔熬的胶。现在不用了，现在都吃了，就是花椒嘛，就是这东西很贵的，古代是胶水。就因为时间限制啊，我们转到下一集啊。上回我们讲了彭老师用骆驼骨仿制竹根啊，可能有朋友就问啊，说你这个竹根也是很好的雕刻材料，那直接粘一块竹根在鸟食罐上好了，干嘛非得用骆驼骨去仿竹根呢？用一种材料去模仿另一种材料有什么意义啊？其实这个就是当时的一种风尚啊，还是一种流行还是什么的啊？就是那时候技术已经到了一个顶级的水平了啊，手工业的技术啊，但是新的挑战啊，新的危机还没有开始啊，可能其实开始了，他还没有意识到啊，就那时候人就没事干啊，那干嘛呢？就炫耀技术。其实瓷器也是这样的，就是你看这乾隆的象声瓷啊，这也是乾隆的啊，那乾隆买不起螃蟹还是买不起橘子呀？那肯定不是了。就他这么做，就是让你看到一盘橘子在那儿，然后你伸手去拿，触碰那一瞬间，就哇塞，原来这是瓷的。就其实你是被骗了，但你不会生气，你反而会赞叹他那个技术。所以就那一刻啊，那些什么气韵生动啊，什么古法用笔那些理论都是浮云
他就是要震惊你，就是要夺走你的哇塞。这就像什么？就像看魔术啊，就我们知道它是假的，但还是要看，我们就是要欣赏那种高明的欺骗。还有就是苏州啊，我们为什么说彭老师生活在苏州或者附近呢？因为这种高水平的雕刻工匠只有苏州有。那曹雪芹不是说吗？说就苍门之内啊，天下第一等温柔富贵之乡啊，就是那个时候苏州很富裕啊，而且当地人也喜欢那些当时叫好玩之物，就是现在叫文玩啊，什么漆器啊、玉器啊、扇子啊、刺绣等等啊。就那个时候在苏州就聚集了一大批一流的技术工匠。你看那谁的乾隆啊，他就喜欢把自己的诗刻在瓷器上嘛。那普通的瓷器，他就叫内务府招办处去刻啊，汝窑一类的那高端的瓷器就送到苏州，让苏州的玉器工匠去刻瓷器。其实那个时候广州手艺人也是超级强悍的啊，但是风格不一样，就是他们接触西方比较多啊，做的东西也都是很洋气，什么钟表啊、机械啊、什么珐琅什么的，跟苏州不是一个路子。所以就我们可以看出来啊，当初这个彭老师确实很喜欢这个宣德的鸟食馆啊，他也是倾注了很多心血在里面。他这个修复啊，可以说是重塑金身了。就我们可以想象，就是彭老师当初修好了这个鸟食馆啊，然后驾着这个鸟笼去逛茶馆，一路都是朋友们的赞叹啊，就哇塞之声不绝于耳。他的人生达到了巅峰啊！当然，可能他这一辈子他也没有发现，这是个赝品啊，这不是宣德的。然后他之后就是一个长时间的乱纪元啊，什么什么革命啊，什么什么天国呀，就具体大家都知道啊。然后这个鸟食馆就几经辗转啊，在20年代，也就是100年以前，被卖给了一个犹太人啊，大维德。这大维德啊，很多朋友都知道啊，这是个神人呢。他主要的超能力就是有钱啊，就各种买，最后买成了最成功的中国瓷器收藏家啊。就他的瓷器一开始是在伦敦的一个酒店里展览啊，后来就搬到了伦敦大学的一个楼里，叫什么什么花园啊。然后大维德去世以后啊，他留下个基金会，那基金会钱很快就没了，就展览也维持不下去了。后来他所有的藏品，大概是在2009年吧，就是1700多件瓷器，还有包括这个鸟食罐啊，就被大英博物馆招安了，也算是福祸相依吧，就是条件是所有的瓷器都要展示出来，就是现在陈列在大英的第95号展厅嘛。这提到这个大维德展厅，肯定很多喜欢瓷器的朋友脑海中就刷啊闪过这么几个画面啊，这个是吧？汝窑，还有元青花是吧？这个鸟食罐可能还真没什么人在意啊，但起码它在展览，这个是很幸运的一点啊，就不像我们上回我们看那个理发师盆，很好玩的东西就一直放在库房里啊，它可能是永远暗无天日了。去年我去大英博物馆，还真的就找到了这个鸟食罐啊，拍了几张照片。你看，远看是这样的，近看是这样的啊，大家有没有发现什么问题啊？就是他们完美的隐藏了那块骆驼骨啊。当时我去的时候是暑假，就很多国内去的小孩就叽叽喳喳围在那。随便说一下，就是呢。真的没必要让小孩去看历史博物馆啊！就是你看自然博物馆、看科技博物馆这是应该的，但是历史博物馆和艺术博物馆啊，这些你没有一点文化积累，是完全没有感觉的。所以你起码孩子上高中毕业了，你再去，也许才能理解。现在去真的就是浪费时间啊！反正当时我就在那一片叽叽喳喳之中，我就感觉到无限的悲伤，就是忧从中来，不可断绝。就我就替那彭老师觉得不值得，
他当初处心积虑的修理的那部分，就那块骆驼骨，就这样你看被掩盖了，你甚至在这个玻璃上都看不见它的影子。就你看这周围几个展品啊，就是下面那个绣对是嘉靖的，上面那个应该是笔盒啊，是万历的，而旁边这几件都是嘉靖啊、万历这个时期的啊，都是回青料。也就是说啊，就陈设这个展品的这老师啊，他清楚这个罐子是万历的，那大明宣德年制这几个字是寄托款，是假的，但他还是把这个文字冲前摆了。所以后面那个骆驼骨就看不见了啊！就咱们也不能说他这个是什么冷漠或者傲慢什么的，可能就是他布展时候太忙，就是按照习惯或者按照惯例来，有文字的地方就突出文字，这个没毛病啊。但其实稍微想一下，可能也许就有办法，你把它竖过来摆嘛，就这样，你看 PS 能做到的东西啊，这样摆，你看右面啊，这是个寄托款。你看左面，哇塞，原来是块骆驼骨。你看，哇塞，这不就回来了吗？就这样摆的话，我们就不说彭老师了，就当初那只死去的骆驼都含笑九泉了。所以我一直强调一点，就是说要注意观察瓷器的修复啊、改装什么的。虽然修过的瓷器它就是已经坏了，它不值钱了啊，起码打对折啊，但是很有意思啊，就是我们看瓷器本身，你就能看出来谁做了它，怎么做的，在哪里做的，等等等等这些信息，是吧？你要是再看它修复啊或者改装的痕迹，你就能看出来是谁用了它，谁买了它，怎么用的，然后这个瓷器是怎么流通的，人们怎么评价它的，很多很多等等。甚至你可以包括正在写这篇文章的我和看这篇文章的你，就是很多的人最后构成了这只宣德鸟食罐的意义。所以最后我就建议大家纷纷在评论区打出哇塞2个字，致敬那位在苏州的彭老师。